高雄市教育局呢和屏东教育大学合作，推出了资优学生跨校远距共学计划，让设有资优班的学校呢与没有设资优班的学校学生共学，借由视讯的方式呢来针对独立研究课程进行讨论，而这也是创全国之先，期盼借此来均衡资优教育的资源。叔叔肯定看到这个新闻，你有什么想法跟好奇？好，来，好，定成跟威宇我举手，那我们按照刚才的抽签，来，定成先跟威宇先说。和镜头另一段老师学生共同讨论，还可以一起玩游戏。高雄市教育局与屏东大学合作，创全国之先，推出自由学生独立研究跨校远距共学计划，借此协助偏乡没有设资优班学校的资优生，也能享有平等和优质的教育环境。这个服务包含有好的老师来引导他，有好的教材可以给他，那更重要的，其实我们自由孩子他其实是需要有同才的友伴，跟他一样有这样的潜能，有这样子的性向的孩子，可以彼此的相互的讨论激荡，这对我们自由的孩子的发展来讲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我们高雄市有非常好的自由老师，有非常支持自由教育的长官校长们，好，那这些的条件再加上科技的一个助攻，我觉得可以把这些的事情呢串在一起。远距教学模式是设有资优班的学校进行实体上课，没有设资优班的学校由一名资优学生和一名合作教师在线上进行混成学习，同步进行独立研究特殊需求课程，而这样的上课模式也让学生感到很新奇。我喜欢这种感觉，因为这样会多一个人的想法，多一个人的思考，这样子我们的教学也会简单一点。都喜欢，因为我的同学很调皮，我在学校也有好朋友，但是线上可以玩到线上游戏，我也觉得很不错。跟这么聪明的小朋友一起玩乐学习很开心，我觉得很有荣幸，很有成就感。整个学期的一个执行过程来讲，我发现孩子的收获非常的多，那也跟这一群自优班的小朋友形成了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同学关系，所以他们在远距上都可以做非常良好的一个互动讨论，甚至激发更多的一些想象跟创意。经过一年的筹划和实际教学，在大华国小举行的成果发表会，期盼透过这样的教学模式，能够均衡城乡的资优教育资源，自发互动共好，自主学习，议题专题特殊需求，这本来就是课纲的精神，也就是呢，我们资优教育的精神应该是更加的一个推广，然后让每一个孩子的属于他们的长才天赋都可以发挥出来。借由跨校远距教学计划，建立偏乡资优教育的共学模式，除了提升资优教师使用新兴科技教学的专业能力，也开启跨校师生共学的平台，加惠偏乡资优学子，共同提升高雄的资优教育。